我的天哪，这个 YouTuber 频道仅靠一个几秒的小视频加几行文字就能月入40,000美金。大家可以看到，他们每天就是发一些和情感有关的名言，结果视频就达到了一个几百万的播放量。但是你们可能不知道，他们其实根本就不用自己露脸拍摄，而且这样的视频几乎就是一个零成本。那么这种视频之所以会火，就是因为它抓住了人的一个痛点。你想想看，在某个难过的夜晚，相爱十年的老公居然劈腿了，你是不是会偷偷的躲在被窝里面哭呢？突然你刷到这样一个视频，是不是感觉句句都戳中了你的心，每一句都说到你的心坎上，你就会忍不住一直往下看。那么这里呢，小鱼儿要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，这样的视频你也可以做，制作过程呢是非常的简单，我们就用 AI 就可以生成这样的一个视频，跟他们一样在 YouTuber 上面去挣钱。那么今天呢，小鱼儿就在这里来手把手教大家如何制作一个这样的视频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鱼儿的 AI 技术学堂。喜欢做视频的记得一定要给这个视频点一个赞啊，点一个订阅，方便你下次想做的时候能够及时的找到。今天小鱼儿就来教大家手把手制作一个这样的视频，整个过程呢其实也非常的简单，而且可以说成是非常的简单啊，有手就能做，只需要三步。废话不多说，我们开始吧。第一步呢，就是要用到我们的一个 GPT 呢，小鱼儿一直都非常的推荐啊，它是万能的一个写文案的一把好手。那么没有 GPT 账号的呢，这里我在下面描述栏有一个成品账号，有兴趣的朋友呢直接去点啊，就没有那么麻烦啊，去描述栏找链接拿来就可以用。我们就要用我们的 GPT 呢来帮我们获得一个文本。在这里呢，我就直接给出了他一个例子啊，给出了他一个提示词。这里呢，小鱼儿也会把一个提示词呢放在下面那个描述栏啊，我们的朋友直接去描述栏复制粘贴就可以拿来用。那么你现在是一个 YouTuber 的视频经营者啊，请根据我以下教你的方式呢，帮我生成一些名言。这些句子呢，需要有两部分组成。第一部分呢，需要有足够的吸引力，吸引人们看的第二部分啊。以下是两个例子。那这里例子一啊，第一部分第二部分啊，这里例子二，我加了一句你是否理解，只需要回答我是否理解，我们发给他，那么要问一下 GPT 他有没有弄懂。那这里 GPT 直接说理解， OK， 那么证明他听懂了。接下来呢，我会进一步的解释我们的一个主题和目标受众，那让 GPT 呢更了解我们的一个需求。这里我说我希望这些句子的主题呢是跟爱情、失恋、友情有关的，目标群众呢是20多岁的年轻人，你能够给我更多的句子吗？废话没多说哈，他直接就帮我给出了很多的句子出来，看来呢这个 GPT 的理解能力是超强哈。想要制作的一个视频呢是由三部分组成，一个主题名言啊，加上第一部分和第二部分，所以这里呢，我就要求 GPT 以 Excel 表格的形式来输出这些内容啊。大家可以看到 GPT 也是按照我的要求啊，直接用这个表格的形式回复了。这里我让它用英文的形式回复的啊，上面是一个中文啊。这里你发现有什么不对的，你直接把你的一个意思表达出来， GPT 呢它能听懂我们的一个问题，就能立马帮我们解决啊，有什么问题要马上反馈。可以看到我这里100条就全部生成好了。那这里呢，你可以一次性叫 GPT 呢帮你生成70-80个都没有问题。我们直接把这个把它啊一个复制粘贴粘贴到我们的一个文档里面，你可以让它每个类型都给你生成一点，比如说失恋的啊，比如说友情，比如说爱情，都可以让它帮你写出来几十条。那我们的第一步呢就算是完成了，接下来就是第二步，打开我们的一个开瓦。那这里我们的模板呢就用开瓦来制作。我们找了一个视频，点击新建影片，那这里就会带我们来到这样一个页面，这是一个新建的一个页面，我们可以从头设计一个这样的一个版本。如果你非常的有设计天赋啊，那么这个背景图呢你可以自己设计，我们也可以参考一下对标账号啊，他们是怎样的一个模板。可以看到其实他们都是用 AI 生成的，这些模板都非常的简单啊。小鱼儿也非常的懒，动脑子的事情还是不要找我了，我还是用现成的吧。那这里可以看到啊，它这边有很多的一个模板跟我们选择啊，有风景的，有海边的，包括还有一些其他好看的模板。那我比较喜欢海边，我就选这一个。那这里我们就一个背景就有了，
这个文本我们可以给它删除啊。我们在这里添加一个文本啊，这里有个添加文本。那接下来呢，都是一个实操啊。这个步骤非常的重要，看到这里的小伙伴呢，一定记得给这个视频点个赞，方便你下次做的时候好找。那么大家一定要把这个视频认真看完。这里我们要需要复制几个文本，这个就算是一个主题文本啊，我把它放在最上方，这是一个主题文本，我们可以参考一下对标账号他们是如何放的。那第一个呢是一个标题啊，一个主题，第二个呢是一个内容，第三个呢是放自己的一个 YouTuber 的一个账号名字。那我们的内容呢也是由三部分组成的，第一个文本有第一部分还有第二部分，所以我们需要还要再粘贴一个。这下面呢还需要有一个自己的一个 YouTuber 的一个 logo 啊，我们这里还要粘贴一个。那我们这个就是由这四部分组成的，我可以把它稍微拖大一点，这里都是可以调整的。那么这个字体呢，大家颜色也是可以自行调整的，比如说我想给它变成这个颜色啊，或者变成这个颜色。那这里我们还可以给这个图片呢加一个背景啊，我们这里呢我们还可以给这个文字加一个背景。那么这个字体呢大家也是可以修改的，这上面可以修改字体，比如说你不喜欢这个字体，那你就把这个字体这下面有啊，大家可以改一下。那我们还可以为它设置一个动画啊，这个让这个文本设置一个动画的效果，我们点这个按钮可以让这个文本轻微的动一下。那么这里我们还有一个重要的地方要调整，这里小鱼儿告诉大家一个小小的技巧，为什么他们的视频会有这么多的播放量呢？啊，为什么他们的一个收入会这么高呢？我们的两个文字版本，第一个部分呢，我们把它点击一个右键啊，这里有个显示时间，我们把它调整为八秒啊，我们第一部分让它显示八秒，第二部分呢，我们让它显示2.5秒。你要调整哪一个部分呢？那你就点哪一个部分。那么为什么要这么设置呢？因为这个 2.5 秒的时间呢，它是足够快的，可能很多人呢还来不及阅读，那么他们就会再次观看，反复观看，这样呢就能给这个视频带来一个更多的观看时间，从而呢获得一个收益的最大化。那么 YouTuber 呢，他也会向更多的人呢来推送你的一个视频啊，你的视频火了啊，看的人就会更加的多。好了，我们这里模板完成了，接下来我们要进行到第三步了，那么第三步也是非常重要的一步。接下来大家一定要打起12分的精神，看好每一个步骤。我刚才让 GPT 呢帮我生成了100个名言警句，难道我们都要这样一条一条的去复制粘贴吗？那岂不是非常的累？别急啊，这里小鱼儿告诉大家一个好的方法，而且还非常的简单。我们前往左侧这里菜单栏，这里有一个批量制作，我们点一下，我们选择一个手动创建，清空所有的数据，把我们刚才复制在表格里面的内容全部给它复制下来。 Ctrl 加 C， 这里一个 Ctrl 加 V， 把它粘贴上，这里点击这个紫色按钮，那我们的所有的数据全部都已经导入到这个里面来了。那么接下来呢更重要了，千万不要眨眼睛，千万千万不要眨眼睛，我们要将不同的一个文本呢连接到视频的正确部分。首先我们点击最上面的一个文本，点击连接，我们选择第一个，我们再选第二个连接，再选第三个连接，那么我们的主题第一部分第二部分就全部已经到位了。接下来我们点继续，说好的100克呢怎么少了2个？我这里呢少生成了2个啊，少复制了2个，不过也没关系，我们直接点生成，98个视频分分钟搞定。可以看一下是不是超级快，是不是非常的神奇。那么这个唯一不好的一点呢，就是说这个视频所有的背景都是相同的一个背景，如果说你想手动更改的话，那么在这里来呢也可以到这边元素里面来选一个你喜欢的一个背景，直接进行一个替换就可以了。那这里呢小鱼儿就不再尝试了，如果大家觉得太单调了，那你可以尝试去调整一下。这边呢好了之后呢，我们直接点击这边的一个下载按钮啊，用 MP4 的一个形式把它下载，点击下载就 OK。 那么这样的视频制作起来是不是非常简单呢？你们学会了吗？那这里呢小鱼儿提醒大家一下啊，每次生成的时候呢，我们尽量选择少一些的句子就好了。那如果说你觉得这样的视频有点太过于简单，那么你还可以到 YouTuber 后台啊，或者说用我们的一个 Movert 生成一些音乐，没有版权的音乐呢，把它添加到这个里面来也是可以的。
那么 OK 了之后呢，你就可以把它转发到你的频道。小鱼儿说的没错吧，是不是非常的简单啊？几分钟的时间，100条视频就生成好了。接下来呢，大家把它发到你想要发到的一个平台啊，发到你的 YouTuber 视频里面就 OK 了。那这里呢，大家也可以根据这样的一个视频呢，去自己想出更多的一些主题来啊。大家都知道可以举一反三啊，万变不离其宗，我们可以选择一些其他的一些句子啊，一些心灵鸡汤来做这样的一个频道。我们也可以创新，开发大家的大脑啊，大家去思考。今天的小鱼的视频呢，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。喜欢小鱼呢，记得一定点击右下角的一个订阅按钮。那么本期视频用到的所有工具呢，我都会放在下面的一个描述栏。大家对 AI 做视频感兴趣的话，可以观看小鱼往期的其他的一些视频啊，都是一些详细教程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